又来了，又来一块大石头。哦，小心你的锄头。好，开始进行第2条，这条挖过去，看一下里面好多大石头。妈，你有香，慢点。看到这个是什么没有？块大石头在那里，这么大一块，这么大一块大石头，这里全是石头，有点难挖哟。挖不下去了就不挖了，就跟那么高。这个呢？往那土里头挖个洞进去收。啊。大了点好吗？我看到手就在你手上了。先放边上这个，到时候就回过来。哇塞，安逸这个。哎呦，还有。问你个问题，什么问题？你小的时候有没有想过，我会来跟爸爸妈妈修厕所，搞这些？做梦都没想过。那你应该怎样感谢我？给你一个笑脸。又出现了一块大石头，全是石头。够了，够了。
好像这样子铺起来，后面没厕所修好之后，有时候来这里种点花还是种点菜嘞？种花吧。种花，种菜到厕所门口不好吃是吧？肯定要种花。你觉得等着看见？这一条完了，把这边。这一条就可以这样子了。看。怎么样？结束了吧？现目前我看的话，这样子是完全没问题的 ，OK 的。因为它上面只剩10几块砖，打10公分厚，大概就15公分。这边呢有20多公分厚啊，承重是完全没问题的。因为我上面的话是盖瓦，所以说不用挖太深。结束了啊。